教你们如何征服不听话的女友。你不吃肉吗？我吃蔬菜。你干嘛？让我吃东西。你干嘛？不是说你不吃生菜吗？我要吃。不行，我要吃，我就吃一个，我就吃一个，我就吃一个。不抢你的。我怎么这么烫啊？我刚从微波炉里面拿出来的，你吹一下嘛。往后余生，冬雪是你。我吹一下就不会。你不是说一人一个吗？你那不是有吗？你那个干嘛？我这个。啊？不烫。既然你不饮，那就别怪我不义了。要不进。啊？你有不有吃啊？把纸给我。居然小聪明了，但是厕所把手给我卸下来了，我不信治不了你。对呀，怎么了呀？现在想出来了呀？你想出来叫我一声老公，我就放你出来，快叫！你叫不出口啊？那不行，我怎么放你出来呢？快叫！那你先给我开我的叫嘛，快点。不许反悔啊！你退后点，退后点，免得跑出来。快叫，快叫！现在没人，叫呀！咋了？门把手呢？在外面。真在外面！你说什么？救不给动我，打开！打不开。当女友掌握了有效的提要求的方法，对不起，啊帮我拿一下快递。哎呀，我在玩游戏的嘛哎，你帮我拿一下嘛。 ，10分钟嘛，我再玩10分钟。你帮我拿一下嘛。你干嘛呀？我没有关窗帘的嘛，拿一下。真不行。我在玩小游戏，给你1年免超人套装的嘛，所以你快递着急吗？不是特别。那我再玩会儿呗，哈。哎，你帮我去拿一下嘛。哎，你刚才就应该开大，你知道吗？对不起。咋啦？我这个文件要整理成电子档的有点多，你会帮我整理？哎呀，我打完这一把我就帮你弄，好不好？哎呀，你帮我整理一下嘛！哎呀，我不会嘛！啊？帮我弄，我帮你玩游戏。你干嘛呀？完了，我被拿捏了。我弄完了，比如。这么快？我还以为要搞很久呢。那你还有其他事情没？对啊。没有其他事情了，我就玩会儿游戏了啊。我有事儿啊，干嘛呀？晋级赛呀！怎么了嘛？晋级赛怎么了？我今天做得好，我也有可能晋级。啊？你晋级什么？当爸爸呀！哎，我不玩了。女朋友另类的隐藏用法比。如，你快帮我要个蓝 buff。哎呀，乖了，你快点嘛。打野哥哥，可以给我个蓝 buff 吗？谢谢你了。肯定可以啊，我来帮你打。红 buff 要吗？我天冷时睡着。搞定了。哎，不去我表示一下。哎，我打完游戏再亲你啊。我遮过彩虹桥。我接了，你准备好。喂，哎，萌子咋了？哎，六哥，有闲钱没有啊？我最近想换个新车。啊，借钱有啊，有。为什么呀？我们自己就要借不开锅了。不是，你能不能不说话呀？我就是要说，那上次借的钱都多久了，还没有还？哎，你怎么这么不懂事儿啊？这是我兄弟，要是感情我们就分手，你跟你兄弟过去吧。分就分。哎，哥，怎么吵起来了呀？别吵哎，啊！萌子，我这儿可能拿不出来钱了，那个不好意思啊。没事没事没事。不是，哎喂，挂了省钱了呀，啊你，出去吃东西。可以呀。女友出门就一直在玩游戏，根本不带理人的，我必须得制止她了。哎，嘉豪，你又少朋友啊？啊？他见面就知道玩游戏啊？那你这样的女朋友，你教她干嘛呀？啊？我跟你讲，我过来人啊，他如果就知道玩游戏，那你以后有的受，真的。对啊。啊，吃东西也只顾自己，那肯定不行啊。对啊，多不好。啊，好，谢谢。出来逛街，大包小包也让你拎，那这个太过分了呀！啊，你干嘛？我一下口红。好。
加大力度。你说你女朋友想管钱，但我觉得你千万不要妥协，真的，不然你以后出门想喝奶茶，你还得看她脸色，所以你得考虑清楚哦。啊，对啊，你看啥呢？我去上个厕所。哦，好。给你打电话。哼，好。这招也太好用了，买奶茶中。你干嘛去了呀？我等你一个人。有点口渴，买了点喝的。啊，谢谢。是时候为自己谋福利了。喂，你说，啊，什么呀？你过生日，你女朋友都不送你 PS5，你这女朋友你教她干嘛呀？那给谁打电话？啊，我给加好了嘛，怎么了？哎，对呀，哎呀，我觉得你要不就好好管教一下，你要不就换一个，真的你教。不错呀，亮姐，我给你。对不起，回来了。我被我妈气死了！每次跟她过节，非要让我给她买个包。不是买呗，孝敬一下父母怎么了？我也是这么想的呀，可是我刚买完，她就不喜欢了，非要给我。你说过不过分嘛？你也知道我不喜欢这些的呀。你觉得我信吗？把我当傻子是吧你？真的呀，你别生她的气了。我为什么要生阿姨的气呀？知道错了，在楼下就不好意思上来。不过她对你也挺好，给你也买了。这多破费啊！不破费啊，能不能给阿姨准备什么？说这个太不好意思了吧？不是不好意思啊，这是我自己用的。啊？衣服在那儿呢。合着我刚才白高兴了呗？有的衣服也挺好的呀，你试试合不合身吧。裙子呀！哎呦，我怎么没有注意性别啊？妈的！都怪我。求雨了！我真爱上了阿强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也不要脸。怎么了？这不挺好看的吗？嗯。这不就是买给我的吗？让咱妈也去看看呗。妈，你看全宇老给我买的衣服好看吗？全宇老给我买的衣服呀，就是买的时候忘记我的性别了吗？买了的嘛，买的多得很，我给你拿啊。这些都是他给我买的，只不过衣服都有点小，我只能让给他穿。是的妈，你别跟他们说。没事嘛，最近呢他换了新手机，让他还还呗，我自己去朝天门批发10块钱1斤的 T 恤就好了。有点善良。没有，我还是能吃到草莓屁屁和蛋挞皮的，其他边角料的时候我也能。哎呀，别动手，我跪一下就好了嘛。准备了，对，哈哈，你就是别想了，我